就是之前不是贴了你的那个贴贴之后嘛，刚贴的那几天就也不怎么咳了，咳嗽，最近2天吧，最近又有点复发了。最近还吃什么东西了吗？最近就正常的吃饭正常的，然后就因为他大便不是很好，就吃了一点水果。水果是吧？不能看到便秘就可以吃水果，不是正确的，知道吧？其实水果很多是偏寒性的一个水果。它是晚上咳还是早上咳啊？早上起来会咳，晚上也会咳一点。它本来就以前反反复复咳嗽，本来肺气亏虚，然后又吃寒凉的东西，它的邪气就会重生，就会浮隐，就会起来，它就会反反复复咳嗽。还有就是你水果吃多了的话，它体内的湿气啊、痰湿内生的话，你继续反反复复咳嗽，它肺里面就会损伤，久而久就会变成慢性咳嗽或者是肺炎都有可能的，知道吧？这么严重呀？很多家长不明白为什么这个小孩子咳嗽好了之后啊，一吃水果，他也会反反复复咳嗽。其实这个道理很简单的，这孩子咳嗽刚好啊，正气不足，所以小孩子身体没有完全恢复。而水果呢，它又是寒凉性质的，一吃水果呢，就容易导致寒气入体，损伤脾胃，他的咳嗽就会复发。这种情况的话，长期反反复复咳嗽，会损伤小孩子的肺气，对小孩子身体不好。如果肺气亏虚的话，一感冒啊，它就会容易引起肺炎。所以家长在咳嗽好的这段时间呢，一定要注意饮食。咳嗽好了也不要马上放松警惕，吃太多水果，吃太多高蛋白的，你吃小米粥啊，吃那种清淡的饮食为主。